嗨，我是小阿忠，现在介绍的焊接练习1的说明。首先呢，我们将铜线呢分成8段，剪成大概5公分就可以了。那现在利用呢尖嘴钳将每根的裸铜线呢把它整理成一个直线，这要特别注意一下。首先呢，我来看它实际的操作。我利用呢尖嘴钳呢，先将所有裸铜线呢先把它弄成一个直线，8根呢都是一样半里。弄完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对齐呢我们的桌面。让呢一边呢是切平的。这时呢，我拿起来呢，把另外一边呢长短不一的呢，用斜口钳呢把它剪掉。但是呢，8根一起剪啊，基本上你剪不下去哈，所以呢，我们就2根2根或者3根3根这样子单独的把它剪开来，让所有的长度呢都是一样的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将每个裸铜线呢两端都加上适当的锡。这要特别注意一下。那我们可以利用呢，一些的工具来辅助，或者请同学帮忙，两端都要加上锡啊，或者利用这样一个技巧把它那个裸铜线立起来。那这个锡不要太多啊，记住两端，所以呢，建议是两互相帮忙合作一下，会比较适合。那如果没有人的话，能用这种方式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介绍呢是焊接的一部分哈，两根已经焊过了，所以呢很快的就可以呢连在一起了。锡不要太多，越少越好。身体要稳定，不要动来动去的。那如果是2个同学帮忙的话呢，基本上这两端呢都已经先加上锡了，所以呢不用再另外加锡，只要让锡融化，两端呢就自动连在一起了。这样就固定了。那如果之前还没有的话呢，记得在焊接之前的点一定要先加上适当的锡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不用加任何锡，只要把两端的接在一起融化即可。整个呢四方形弄完之后呢，我来弄呢立起来的这4根，同样的先加上适当的锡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锡不要让它完全融化，否则底下那2根也会跟着分开来。那这技巧各位自己去拿捏。我再看一次，先加入呢适当的锡。给各位个建议，8根两端的都先加上锡，其实会比较方便。锡一融化呢，就赶快离开，不要等完全融化，否则底下会分开，这样就完成。其他的呢，请自行办理。看完之后呢，赶快去做吧。